各位同学，大家好。这一章节我开始讲异常值。异常值的专业的英文术语叫 outlier， 这是专门的英文的解释。他说 an outlier 就是异常值，就是一个 observation， 一个观察的值 that lies an abnormal distance。abnormal distance 非常重要，就是一个异常的距离，不正常的距离 from other values in random sample from a population。population 就是一个样本的数据集，就说这个异常值啊，就是一个观察的值，它离这个数据集相差的距离太远。如果你不好理解，下面有一幅图可以展示。这下面这幅图就是一个 population， 就相当于是个数据集，然后这个点它离这个数据集的一个随机的样本就是 random sample， 它的距离都是一个异常的。我们看这个 population 里面的点1、2、3、4、5、6、7、8、9有9个点，这9个点的距离都非常靠近，它们的点离得远一点，可能离得远一点也不会太长，估计就是1厘米到2厘米左右。然后我们看这个点的颜色不一样，它离这个 population 的随机的任何一个值，它们的距离可能就是在3到4厘米或者是更长。好，因此这个点就可以被定义为我们人为的定义为异常值 outlier。好，我们在回归分析当中可以看到一些异常值，就比上面那幅图要稍微复杂一点。中间的点就是一个呈回归曲线的一个 population。好，我们看异常点有哪些？这个怀疑是一个异常点，它离这个 population 的距离相差太大了。好，这个点也怀疑是个异常点，它是一个 abnormal distance， 就是一个异常的距离。好，这个点也怀疑是个异常点，但是也不一定确定，因为它的距离虽然有点远，但也不是说像上面这个点这么长，它的点的距离稍微要短一点，所以这个是不是异常值，它是打了一个问号，是一个怀疑。然后这两个点离的距离的确有点远，所以是人为定义的明确的异常值。我们在直方图里面也可以观察异常值。好，在直方图里面我们看一个数据的频率分布 frequency， 在 z-score 里面可以分析这种频率分布的异常值。看这一块距离的值，它是离得比较远，它是在这个正态分布的尾端都离得比较远。好，因此是人为的定义为异常值。这种检验方法就是 z-score 的方法。异常值检验是使用于多个领域的，常见的领域包括金融风控领域，包括很多在贷款当中，很多人是恶意诈骗，就是欺诈客户，他借钱根本就没有想过要还，然后他们这些欺诈客户在借钱的时候会产生很多异常的数据。好，在医药领域，很多癌细胞它的数据也是异常的，和正常细胞不一样。好，总之异常值它使用于各个领域，不局限于某个领域。我们学习了异常值在工作当中能发挥重要的作用。好，异常值检查出来之后，我们有2种方法。第一种是去除异常值，针对某些局部的机器学习算法，我不是说所有的算法，是某些算法，它们这种异常值在模型里面会影响模型的性能。好，因此最佳的算法是把这个异常值先去掉，然后再建模。好，当然有的比较先进的算法，比如说评分卡模型啊，或其他模型，他们对异常值有容忍度，他们可以对异常值进行单独的分箱，因此不需要去除异常值。好，第二种方法是保留异常值。异常值它在整个系统里面是能提供一些价值的，而且异常值里面也要分类，分为合理的异常值和不合理的异常值。这个需要大家在工作当中积累大量的经验才能体会得到。好，因此我们通过对异常值一个逆向的反推，其实可以发现很多问题的。好，因此异常值是有保留的价值的。最后我备注一下，你是要去除异常值还是保留异常值，这个要根据你自身的情况来决定。现实建模或工作当中情况是非常复杂的，我不能一句话能概括所有的情况，因此各位学员要自行去判断。好，我建议的时候是不要轻易的去删除异常值，
你建模当中某些算法你可以剔除异常值，但是这些值你建模之后还是要好好的去反推一下啊。正如我之前说的，在金融信贷领域，欺诈客户它会触发某些变量数据异常，这个内容在 Python 信用评分卡建模里面涉及得到，有实际的例子。然后生物医药领域，癌细胞也会有异常值，这个在我的课程 Python 乳腺癌分类器里面也提到的。但是癌细胞它的周长还是它的一个凹凸的距离和正常细胞都不太一样。另外 IT 系统也会造成异常值，例如数据丢包，因此这个 IT 系统是这个搭建有一个逐步优化的过程。如果我们轻易的把异常值给删掉了，就不容易发现欺诈客户或者是癌细胞，模型的区分能力还可能降低。因此我们对异常值进行一个分析，可以逆向的发现诸多的问题。所以我们不要去轻易的删除异常值，要把它保留到我们的数据库里面。前几天我接到一个 Python 信用评分卡建模的学员的消息留言，他是在银行工作，然后他们银行需要参考美联储的SRL7 文件，就是翻译成中文就是模型风控监管指引，其实更准确的翻译是模型风险管理指南。它就是要对模型进行一个压力测试。当时我告诉他，这个压力测试还是很即使你有完美的模型，很多人为的因素还是会故意忽略风险，不然的话就不会存在2008年美国华尔街的金融危机了。当然我认为模型的训练时候应该包含异常值。异常值如果模型它训练的时候已经把异常值给剔干净了，那么模型它得到的数据就是一些平无常的数据。这种模型没有经历过大风大浪，没有太多的接触这些欺诈客户，所以它并不能真正的了解到真实的世界。我们把异常值加入了模型，相当于也是让模型接受了一些压力测试。所以因此我推荐评分卡模型。评分卡模型它对空值、异常值可以单独做一个分享，因此它有很高的容忍程度。如果对评分卡模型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的课程 Python 信用评分卡建模付代码。这个课程里面有实际的案例，对异常值去掉之后，然后观察模型的一个性能。我们来看一下异常值检验的方法是非常多的，1、2、3、4、5、6、7、8目前有8种，当然会有更多的方法。这8种是出现的频率比较高的，当然出现频率最高的还是这个箱型图的方法。我警告一下异常值的定义是主观的，大家不要认为机器检测出来的异常值就一定是异常值。这异常值的定义是没有黄金法则的，都是我们很多就是统计学家主观的一个定义，就类似于 P 值为什么是 0.05 而不是 0.04 或者是 0.049， 都是人们主观定义的因此你机器上检测出异常值还要和你的业务上的逻辑相匹配，要双向的交叉验证才可以。我们看异常值的方法有很多，但并不是每一种方法的检测结果都是一样的，不同的检测结果识别的异常值是不一样的。我们来看这下面有4种异常值的检测方法，有 numeric outlier， 这个就是箱型图的方法，检测出了6个异常值，Z-score 检测出了3个异常值，DB-scan 检测出了1、2、3、4、5、6、7、8、9、10 13个异常值，我都标记出来。孤立森林 Isolation Forest 有6个异常值DB-scan 检测出的异常值是最多的因此它不同的人为的定义的算法，它检测出的结果都是不一样的这幅图就是检测美国各个机场的一个飞机延班的一个异常。比如说有一架飞机它老是延班，它延班的时间是2个小时、3个小时时间有点长，而正常的飞机延班可能就在半个小时以内，那么这2个小时、3个小时延班可能就被定义为异常值。好了，各位同学，异常值的一个概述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谢谢各位学员收看，再见。